欧美国家相继爆发猴痘病毒传播链，新加坡也在六日出现首例本土病例，确诊者是一名45岁马来西亚籍男性，目前正在新加坡国家传染病中心接受治疗，病情相当稳定。而有3名密切接触者也正进行为期21天的隔离。新加坡卫生部声明指出，本次的感染与6月份境外移入病例没有关联，但也强调目前猴痘对大众的风险相当低。有鉴于猴痘疫情已经传遍全球，而其中有80%感染案例都出现在欧洲，世卫秘书长谭德赛发表声明，表示猴痘病毒目前迅速扩散的情况令人感到非常担忧。I plan to reconvene the emergency committee so they are updated on the current epidemiology and evolution of the outbreak and implementation of countermeasures. I will bring them together during the week of 18th July or sooner if needed.英国、西班牙与德国3国的通报病例都已各自突破1000例，属于全球出现猴痘的国家之中累计病例最多的前3名。而世卫也警告，许多国家并没有落实猴痘病毒裁剪，因此各国恐怕存在更多未获通报的隐藏确诊者。Testing remains a challenge, and it's highly probable that there are a significant number of cases not being picked up. 目前世卫紧急会议虽然暂定在7月中旬，不过随着猴痘疫情起伏，也不排除提早召开。华语新闻谢荣月综合报道。看见新东协，盘点东协关键经济指标，研判企业布局策略，探索新南向，无限商机。华语新闻台开启国际视野。